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第一条是，房价持续上涨，预计没有尽头。因房屋短缺约200万至700万套，且房主不愿在利率较高的环境下出售房屋。3月份，房价同比上涨 6.5%， 全国房价月环比上涨 1.3%。接下来，赫斯公司批准了与雪佛龙公司价值530亿美元的合并，为其在圭亚那海上油田立足。尽管面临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的审查和埃克森美孚及中海油的仲裁，但赫斯首席执行官约翰·赫斯取得了胜利，合并有望在2025年之前完成。接下来这条，爱荷华州因检测出禽流感，将扑杀420万只鸡。自2022年爆发以来，已扑杀9234万只禽类。禽流感已蔓延至奶牛，引发对该疾病的担忧。虽然禽流感在禽类中已较常见，但其蔓延至奶牛加剧了这种担忧。下一条，美国西雅图的一名法官驳回了亚马逊公司要求驳回联邦贸易委员会针对其无同意注册数百万消费者为其付费亚马逊 Prime 服务的诉讼请求。下一条，赛百味出售价值 33.5 亿美元的资产支持证券，为收购提供资金，创下此类最大证券化纪录。此次债券发行需求旺盛，以超额认购2倍以上。随着快餐连锁店和健身房的大量加盟店网络，全业务证券化一直是企业的资金来源。让我们关注，特朗普社交媒体 Truth Social 向路易斯安那州监管机构发出信函，称其发现其股票交易中存在异常和可能不合法的活动，包括大量卖空和未交割 FTD。下面这条，默沙东公司拟斥资13亿美元现金收购眼科生物技术公司 iBiotech， 另加17亿美元里程碑付款。如果双方本周3宣布达成协议，默沙东将通过此次交易获得治疗视力威胁性疾病的新药 Restorit。 接下来，美国国债收益率飙升，令亚太债券和美元上涨，股市承压。数据引发对美联储降息时点和幅度的担忧。原油连涨4日，因市场猜测欧佩克加将在周日会议上维持减产，美元对日元升至4星期高点。区域股市大多下跌，但中国大陆股市上涨。接下来，中国上海、深圳、广州等一线城市推出购房优惠政策，包括降低首付比例、放宽贷款利率，以提振低迷的房地产市场。分析师预计北京将效仿。让我们关注亚洲股市和债市周3下跌，因交易员评估美国国债收益率隔夜大幅上涨的影响，加上美联储发言人的讲话，导致美联储降息的压住回落。接下来这条， OpenAI 董事会此前对 ChatGPT 一无所知。前董事会成员海伦·托纳透露， OpenAI 首席执行官塞姆·阿尔特曼因心理虐待指控被解雇，后因员工威胁辞职而复职。下一条，大金空调在印度成立25年，从最初进口成品销售，到如今在印度本土制造并出口中东和非洲，受益于交通和电力基础设施改善、制造业激励措施和政府支持。但印度仍需改善政策稳定性，减少官僚延误和解决土地短缺问题，以进一步吸引外资和促进制造业发展。接下来这条，腾讯旗下的移动游戏《地下城与勇士》登上中国苹果应用商店畅销榜首位，超过了腾讯现有旗舰游戏，成为新一代热门游戏。该游戏全球排名第2，仅次于抖音，高于王者荣耀和 YouTube。 最后这条是，黑岩集团的 iShares 比特币信托基金已成为全球最大的比特币基金，自年初在美国上市以来，总资产已达近200亿美元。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我们6小时后见。